森林里的互助法。在一个美丽的大森林里，住着许多可爱的小动物，还有聪明机灵的小猴子皮皮，善良憨厚的小熊笨笨，以及勤劳热心的小蜜蜂嗡嗡。森林里充满着生机和活力，每天都有不同的小动物们，上演着各种各样的趣事。一天阳光暖暖地洒在森林的每一个角落，给大森林披上了金色的外衣。小猴子皮皮在树上跳来跳去，它一会儿摘个果子吃，一会儿捉弄一下路过的小松鼠，尽情享受着美好的时光。小熊笨笨呢，正慢悠悠地在森林里散步，它东瞧瞧西看看，希望能找到一些美味的蜂蜜。小蜜蜂嗡嗡则忙碌地在花丛中飞来飞去，采集着甜甜的花蜜。就在这样的美好时刻，天空中飘来了一大片乌云，黑沉沉地压下来，紧接着豆大的雨点噼里啪啦地落了下来。小动物们都被这突如其来的雨给吓了一跳。小猴子皮皮着急地在树上窜来窜去，它想找个能躲雨的地方。可是周围的大树虽然枝叶茂密，但雨水还是不停地漏下来，让小动物们都湿透了。小熊笨笨也慌了神，它的大脚掌扑哧扑哧地踩着泥水，四处寻找避雨处。小蜜蜂嗡嗡更惨啦，它小小的身体在雨中根本撑不住，差点就被雨滴给打落到地上。就在大家都在为突如其来的雨儿手足无措时，小蜜蜂嗡嗡突然想到了一个好主意，它赶紧飞起来，带着小猴子皮皮和小熊笨笨来到了它的蜂巢。蜂巢虽然不大，但是很温暖，能挡住外面的风雨。于是小动物们就挤在蜂巢里，一开始还有点紧张，毕竟空间有点小。不过慢慢的，它们就开始聊起天来。小猴子皮皮讲着他在森林里遇到的好玩的事儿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小熊笨笨分享了他找到的那些藏着蜂蜜的树洞，让大家对森林里的奥秘充满了好奇。小蜜蜂嗡嗡给大家介绍了各种花朵的花蜜味道，让小动物们更加惊喜于大自然的神奇。雨渐渐停了，天边出现了一道美丽的彩虹，像一道七彩的拱桥，连接着天与地。小动物们从蜂巢里出来，呼吸着雨后清新的空气。小猴子皮皮摘了一些果子送给小蜜蜂嗡嗡，感谢它的帮助。小熊笨笨也从自己的小口袋里拿出一块蜂蜜，和大家一起分享。随后他们一起开心地吃起来。从那以后，森林里的小动物们变得更加团结友爱了。他们知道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
大家一起想办法，就一定能度过这个难关。